宣调，耶和华有怜悯，有稳定，无快受气，佮有丰盛的慈爱。咱若认家己的罪，上帝是信实的，是公义的，袂赦免咱的罪，洗清咱一切不义。那么现在，请咱备办好咱的心，咱们做一三角的祈祷。亲爱的宝贝上帝，我们心的感谢你，愿得到帮赞，拢是我靠耶和华的名。既然求告主耶和华的，耶和华要亲近因，就是亲近遐个用诚实求告伊的人。主啊，你捌永远讲。既然有两三人奉你的名聚集祈祷的，你就伫阮地中间。啊，阮相信，即阵主你已经伫阮中间咯。所以恳求主你来保守阮身躯的健康，心智的即个健全，内心的清洁，精神会当爽快。按照着你的这个福音来行起一切合法的这个事工，当阮有困难的时阵，恳求主你来引带阮，来帮助阮；当阮遭遇着痛苦的时阵，也求主你来安慰着阮。愿你的恩典也会通补足阮一切的这不足。但目前美国病毒的这个疫情。虽讲已经有较好落来这个淡薄仔的款式，就是阮也阁是袂通看见伊，因为这个变种的这个病毒，现在拄拄咧攻击着这个印度这个国家。印度国家百姓死伤真多，恳求天父上帝来保护阮大家的健康，也互全世界。拢通来帮助印度这个国家。啊，今仔日阮阁一摆，借着这个网络的礼拜，要来尊重主的这个圣尊名，我要用圣洁公义来服侍你。愿颂赞、荣耀，拢归于圣父、圣子、圣神三位一体的真神，直到永永远远。今仔日阮阁一摆，来到主你的使用不足前，谦卑来听探你的话语，恳求主来洁净罗卜的嘴，圣神保惠师也来感受阮的心思意念，互阮袂当有一个蒙恩得到福气的这个主日，啊，阮诚心的祈祷，拢是奉主耶稣的圣尊名来求，阿门。咱做伙来听上帝话，记载伫约翰福音第一章47到51节。47节，耶稣看到拿但业行过来，就讲：“你看，伊是真正的以色列人，是心无虚假的人。”拿但业问耶稣讲：“你哪会捌我？”耶稣应讲：“菲利也未叫你，我就看到你是无花果树骹。”拿但业
应讲：“老师，你就是上帝囝，你就是以色列的王。”耶稣应讲：“因为我甲你讲，我有看到你伫无花果树骹，你就信我，是无？你会看见比这更较大的代志。”耶稣佮甲因讲：“我实在甲恁讲，你会看见天开，上帝天使伫人子的顶面伫起起落落。”这是上帝话，既然读甲听也会有缘，佮遵守其中所记载的，拢有福气，因为日期近啊。阿明。这条边的学路，阿多奈阮的主。阮的主，我要专心来学罗你。阿多奈，阮的主，全能的主，学罗你。阿多奈，阮的主，我要专心来学罗你。阿多奈，阮的主。全能的主，学罗你，你是耶和华以勒，是阮生命的强颜，将你稳定给予阮，予阮凡事成就。你是耶和华以色。是阮生命的根基，因带阮伫基督来卡赢，阮学罗你，阮的上帝。阿多奈，阮的主，我要专心来学罗你。阿多奈，阮的主。全能的主，学罗你，阿多奈，阮的主，我要专心来学罗你。阿多奈，阮的主，全能的主，学罗你。是耶和华以勒，是阮生命强颜，将你稳定给予阮，予阮凡事成就。你是耶和华以色，是阮生命的根基，因带阮伫基督来卡赢。阮学罗你，上帝阮学罗你。阿多奈，阮的主，我要专心来学罗你。阿多奈，阮的主，全能的主，学罗你。阿多奈，阮的主，我要专心来学罗你。阿多奈，阮的主，全能的主，学罗你。你是耶和华以勒，是阮生命的强颜。将你稳定给予阮，予阮凡事成就。你是耶和华以色，
是阮生命的根基，因带阮伫基督来卡赢，阮努力，上帝阮努力，你是耶和华力量，是阮生命的强硬。将你稳定给予阮，予阮万事长久。你是耶和华的神，是阮生命的根基。伊带阮伫基督里，你卡赢，阮努力，阮的上帝。耶和华伊言，是阮生命的强硬，将你稳定给予阮，予阮万事长久。你是耶和华的神，是阮生命的根基，伊带阮伫基督来卡赢。阮努力，阮的上帝。阿多奈，阮的主，我要专心来学努力。阿多奈，阮的主。全能的主，哦罗里，阿多奈，阮的主，我要专心来哦罗里，阿多奈，阮的主，全能的主，哦罗里，你是耶和华。是阮生命的强硬，将你稳定给予阮，予阮凡事长久。你是耶和华的神，是阮生命的根基，伊带阮伫基督来打赢，阮努力。阮的上帝，阿多奈，阮的主，我要专心来学努力。阿多奈，阮的主，全能的主，学努力。阿多奈，阮的主，我要专心来。哦罗里，阿多奈，阮的主，全能的主，哦罗里，你是耶和华伊灵，是阮生命强硬，将你稳定给予阮，予阮万事长久。是耶和华的神，是阮生命的根基，伊带阮伫基督来卡赢，阮努力，上帝阮努力，阿多奈，阮的主，我要专心来学努力。阿多奈，阮的主，全能的主，哦罗里，阿多奈，阮的主，我要专心来学努力。阿多奈，阮的主，全能的主，哦罗里。
依恋，是阮生命的强颜，将你稳定给予阮，我万事成就，你是耶和华的神，是阮生命的根基，因带我的祈祷来卡仰。我努力，上帝我努力，你是耶和华依恋，是阮生命的强颜，将你稳定给予阮，我万事成就，你是耶和华的神。阮生命的根基，伊带阮的祈祷你卡仰，我努力，阮的上帝，你是耶和华依恋，是阮生命的强颜，将你稳定给予。万事成就，你是耶和华的神，是阮生命的根基，因带阮的祈祷来卡仰，我努力，阮的上帝。阿多乃阮的主，我要专心来服务你。阿多乃阮的主，全能的主，服务你。阿多乃阮的主，我要专心来服务你。阿多乃阮的主。全能的主，服务你，你是耶和华依恋，是阮生命的强颜，将你稳定给予阮，予阮万事成就，你是耶和华的神。是阮生命的根基，因带阮的祈祷来卡仰，我努力，阮的上帝，阿多乃阮的主，我要专心来服务你，阿多乃阮的主。全能的主，服务你，阿多乃阮的主，我要专心来服务你，阿多乃阮的主，全能的主，服务你。是耶和华依恋，是阮生命强颜，将你稳定给予阮，我万事成就，你是耶和华的神，是阮生命的根基，因带阮的祈祷来卡仰。我努力，上帝我努力，阿多乃阮的主，我要专心来服务你，阿多乃阮的主，全能的主，服务你。
阿多乃阮的主，阮要全心来服务你。阿多乃阮的主，全了的主，服务你。你是耶和华以色列，是阮生命的强援。将你稳定给予阮，我万事拯救。你是耶和华以色列，是阮生命的根基。你带阮的祈祷来卡仰，我努力，上帝我努力。你是耶和华以色列，是阮生命的强援，将你稳定给予阮，我万事拯救。你是耶和华以色列，是阮生命的根基。你带阮的祈祷你卡仰。我努力，阮的上帝，你是耶和华以色列，是阮生命的强援，将你稳定给予阮，阮万事拯救。你是耶和华以色列。是阮生命的根基，你带阮的祈祷来卡仰，我努力，阮的上帝。亲爱乡亲、时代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大家好。伫美国的加州有一个所在叫做死亡谷。几年前，这个长老教会北美教协伫这个拉斯维加来举行，主办单位就安排我去参观这个叫做死亡谷。台湾看到是一片这个沙漠，非常炎热，佮干燥，看袂到这个生命这个气息，差不多拢无看到这个青翠的树木佮草坡，嘛无看到这个碰气伫遐走来走去，也听袂到这鸟仔的歌声。总是听讲，伫几年前，这个死亡谷捌发生一摆真奇妙的代志。就是伫这个大水沙漠内底，忽然间落一场真大的这个大雨。那么这场大雨被称作是500年来的这个雨，因为这个500年来毋捌发生这样一款的这个大雨过。那么这个大雨过了，沙漠中就开满了一片这个满满的这个玫瑰花，规片沙漠那亲像铺上这个花蕊所做的这个地毯，真可能是数百年前就带落这个种子，互这个雨水甲灌入下面，就生长出来。那么到底是偌久以前的种子，拢无人知影，所以就起因真侪所在这个念影书来遮翕相，因为真水真水。那么这段就互我想到讲。伫这个以赛亚书35章第1节到第2节，有记载讲，旷野到大水的所在，必然要欢喜，沙漠也要快乐，佮亲像玫瑰开花，要开花茂盛，快乐加上快乐，而且欢呼黎巴嫩的这个荣耀，以及加密甲沙漠的花美，要赐予伊人要看见妖怪荣耀。咱上帝这个花美，
有人经过生命这个打扫，结不出这个轨迹来。迄款的痛苦是无人会当了解的。总是这个死亡国会当生出这个玫瑰花来，甲咱讲这样代志。上帝真小心的保护着咱所压落这个种子，有的已经互你种落这个种子，有的是你已经做了这个代志，你认为是未有结果的，你感觉到家己哪亲像是陷落伫这个沙漠内底。总是呢，如果你若相信上帝，是用着信心甲祈祷来继续灌压，你的沙漠就要有玫瑰花来开。拿但业信主要所经过，通讲是一个真奇妙的这个经历。伊家己嘛无想到呢，伊甲主要所这回见面了后，竟然真做主要所的学生。圣经学者相信，伊就是主要所12个学生之一，即个索多罗麦。咱若详细看主要所对这个拿但业讲的话，咱通发现，主要所每一句话，拢是咧甲伊开通伊，拢是咧开发伊的眼界。拿但业的意思的思想，本来是一个真主观的人，因着主要所一句话，就将伊这个话刻这个眼界来甲伊拍开。更较宝贵就是主要所开启着伊预先启示弥赛亚的成就这个代志，来提升伊到伫这个较悬的这个层次内面。拿但业是最先互主要所学落的学生。有主要所学落讲是真以色列人，实在无这个诡诈的人。那么这个真以色列人是这种身份的改变。那么心内无诡诈的，就指着心意更新变化的这个结果。那么接着这两句话，就表达主要说，亲自要多诚热心，到世间人极贵重的这个礼物，也就是透过受嘅这个牺牲及圣神的工作，和信徒的身份改变，生命更新，叫做心内无诡诈的这个真以色列人。拿但业对主要所的认捌、对摆脱，到果然明白，最后谦卑来相信，主要所就是上帝的囝，是以色列的王。拿但业这句话讲出主要所有两种的身份，头一种的就是讲主要所是上帝的囝，这是正确的。这是第二句，伊讲讲主要所是以色列的王，伊是政治的统治者，这点就无正确了。所以主要所为着要纠正拿但业这个错误的弥赛亚的观念，就讲你将要看见天来拍开，上帝的使者将起倒来，伫人做身上。所以主要所解说，天推就是主要所伊本身，是世间人进入这个天国唯一独一的这个天推。上帝的使者将起倒来，是透过主要所基督所成就这个救恩，将上帝应允福气带予人，并将人的这个需要带到这个天顶去。为着迄个要成就救恩的人来效力，最后说唔单单是伫呼召拿但业来跟对伊，还佫伫指示伊伫生命中爱看见上帝更加奇妙的这个代志。兄弟姊妹，你是毋是有想过你的信心来到主要所的面前的行动，要带领你通看到上帝奇妙的代志吗？所以拄着主要所的第一天开始，拿但业就一直咧跟对主要所，伊不断看到这个天拍开，
虽然搁较大，搁较奇妙即个新热，比如最后所用即个五块饼2尾鱼来75000人，最后所医病赶鬼，最后所行伫即个海面，甚至乎即个已经死工的即个猎杀戮来过啊。传讲吼，即个拿但业伫即个犹太国外真侪所在来传道甲行新热，并且将即个码头福音翻译做真侪国的即个语言。传讲吼，当保罗伫即个西亚咧传教的时阵，使徒多马甲巴多罗买往即个东亚去传教。多马伫即个印度，巴多罗买进入即个中国。巴多罗买最后伫即个阿美尼亚，或者因教徒滚来甲伊讲，搁甲伊顶死物件，最后搁用刀来甲伊杀死的。圣经的顶面的话，每一句拢是真正确的，佮带着启示，佮带着即个亮光，总是袂通让人有限的即个头壳去体会，必须要着用心灵去接受对最后所遐来即个启示。咱的最后所，伊讲吼，天要拍开，那么天是要如何拍开呢？一般人的天拢是关密密的。结果是看到一寡身躯边的代志尔定，看袂到更较大的即个代志呢。对着一个听主的信徒来讲，伊的天永远是被拍开的。当最后所基督来到地上以后，天甲地的中间就有一个连接，有一个交通的管道。所以所有的即个信徒拢知影，当咱上帝咧祈祷的时阵，咱拢袂有任何即个阻碍，就是天甲地的即个连接。伫即个旧约时代中的以色列人，需要经过先知甲祭司，才会当甲天顶的上帝有所沟通。今仔日的天甲地是完全相通的，只要咱若愿意，随时拢通享受被拍开的即个天。伫旧约创世纪28章内面，咱看到当即个以撒的囝雅各得到祝福以后，为着多撇伊的兄哥以扫，就离开伊的厝，往即个巴旦、阿兰、伊的阿舅列班、拿班遐去。伫路中望见一个腿徛伫即个地面上，腿的头顶拄着天，有上帝使者伫天顶上去落来。摇花徛伫迄个天顶的天腿的顶悬，亲自即个雅各讲保证，讲对答以后，伊要承受即个亚伯拉罕所有的祝福。上帝照着梦，互雅各看到地面上有一个腿探到天顶遐，迄个腿就代表上帝要将属天国度的福气带到这地面上来，佮将伊的需要甲祈求带到上帝的面前。当最后所记录来以后，就显明伊就是迄个探天顶的腿。伊甲阿先讲，恁将来要看见天开了，上帝使者上去落来伫人子的身上。若无借着最后所，无人会通到爸遐去。雅各所望见的这个腿，就是有标基督，伊是信徒进入上帝国的天腿。一切祈祷、祈求拢是透过伊来升到天顶的。一切稳定甲福气的应允，也是透过最后所来收束落来。因着做上帝甲人隔绝，人凭着家己的气力，无可能到上帝遐去。必须是上帝降临伫咱的来这个中间，将天顶的代志启示互人，互咱虽然伫这个世界，咱嘛会当领受天顶的代志。所以当上帝临到咱的中间，咱会感觉到天顶属灵的这个气氛，通讲这个就是天开了。
当上帝的囝主耶稣基督，伊道成肉身来到这个世间，伫受洗的时阵，马可福音第1章第10节讲：天就离开，圣神亲像子啊降临伫伊的心上。天就离开，圣神亲像子啊降临伫伊的心上。那么，这就主耶稣基督，拄起上帝甲人中间的这个隔断，这就伊的死败坏总管这个死的官兵的，开了一条各新各活的道路，互信的人坦然无惊来到上帝面前。当基督过完上天以后，伊就赐了这个圣神，互信伊的人经历到天顶各样的这个福分。伊将各样这个恩赐赐予人，所以音乐甲诗歌就是上帝互咱恩赐之一，互咱会当透过敬拜俄罗。当咱伫俄罗的时阵，天就要拍开，上帝宝座就要设立伫咱的中间。以赛亚书第57章15节讲：上帝住伫至权至圣的所在，伊也甲心灵痛悔谦卑的人徛起。上帝阻卖这个骄傲的人，赐恩予这个谦卑的人。当以色列伫这个加巴罗河边狩猎的人中间，天就开了，伊看到上帝异象。但以色列毋是伫迄个耶路撒冷甲圣殿伫太平的日子来看到天开，毋是，乃是伫狩猎心灵忧伤破碎的时阵，上帝伊来示温，显明上帝的这个异象，互伊来带互伊有这个望。但咱的主耶稣基督伫这个登山宝训的中间讲心来颂扬的人，甲为着伊捌受困着的人有福气了，因为天国是因的。当这个司提反殉教以前，伊嘛看到天开，人主上帝伫这个正面，就互伊有得到气力，为他写俾遐迫害伊的人。老约翰被放逐到这个拔摩海岛的时，伫痛苦中，伊看到天嘛开，伊得到末日的这个启示甲预言，就写到这个启示了。那么过去我也捌看到新闻，读到这个中东的基督徒受到极大的这个迫害，差不多是要到这个灭族的这个绝境。所以我看到一个新闻，互人真兴奋，敢若亲像是看到天开，因为上帝伫这个回教的国家来做一件这个新事，有250位来对这个无共款的回教国家具有地位的这个穆斯林的领袖，甲基督教福音派的领袖，一齐组织伫这个摩洛哥，然后声明要保护这个非穆斯林的宗教的自由，因责备这个穆斯林极端的主义的分子，所以最后发布一份这个开创旋风的，叫做马拉克西的这个宣言。马拉克西宣言，这份宣言要呼吁穆斯林国家拢要站出来，恢复1400年前回教咧保护少数宗教族群，并且互无共款宗教的族群为当和平共处的这个精神。那么这份宣言就包括着要保护着这个穆斯林国家内面的这个基督徒免受着迫害。所以我相信，遐个伫回教国家受迫害的基督徒，若知影有人伫为着因争取宗教自由的事，一定是得到真正的这个安慰。最后所讲，我若对着面上被举起，就要吸引万人来归向我。最后说是大卫被高举呢？迄个所在的乌门色就要受捆绑，伫遐的天就要拍开。毋但传福音要讲传，也要带来上帝的这个祝福。那么过去这个宣教师伫传福音的时，有真侪所在咱是硬酷酷的这个地，
定国国的地啦，福音真歹传，那就是天是关密密的，就是经过宣教士因的努力，福音就渐渐地逐处在传开，天嘛那亲像被拍开咯。伫这个50年前，是咱台湾宣教的150周年的纪念日。无论伫台湾还是伫海外，台湾人的教会，拢有这个庆祝活动甲教育礼拜。总是当我读到一份资料，台湾的宣教史毋是对150年前才开始的，乃是搁较早的。伫这个荷兰统治台湾的时阵，就已经开始咯。总是这段这个宣教史一直是被忽略，是毋是对宣教的这个对象有关系呢？对马雅国以后的这个宣教的工作，是针对平埔族甲本地人有完整，佮有组织的这个宣教的策略。基督教伫台湾发展真紧，就形成一股真大的这个社会力量。当荷兰统治台湾的时阵，这个宣教工作是用到这个西拉雅族甲原住民做对象。经过第先公时代甲日本统治的时代，原住民不断受到这个迫害，教会受到压迫，信徒就减少，就袂人去传福音等等。兼且这就是迄段宣教史被忽略的原因。伫这个荷兰统治台湾的时阵，1626年，甘地斯是第一位来到台湾基督教宣教师。伊开启了这个西拉雅族的这个宣教事工，并且设立学校来教育这个原住民。伊伫这个台湾宣教有10年，也了真侪这福音的成绩。那么经过3年后，第2位来到台湾宣教的这个宣教师就是尤罗伯。伊伫台湾宣教有14年，伊开创了这个远东地区最杰出的这个宣教的成果。伊为着5400外位的这个西拉雅族的原住民来受洗，为着1000对以上的夫妇来举行这个基督教的这个婚礼，伊嘛装备了50外位的这个师资，这个学校来教这个原住民，佮教是用罗马字来写这个番话吼，就原住民的话。那么这个宣教事工其实伫390年前就开始了，因为中间经常有这个新的技术来发生，印证了上帝甲因同在，也印证了遐个天嘛已经开了，好就进入人的心，天会拍开，天嘛会关起来呢。所以伫这个以色列人进入这个应允之地以前，上帝就借着耶罗波警告因讲，迄个土地虽然真好，必须要有这个雨水的这个润泽，才有这个丰盛的土产。如果因那犯罪违背了上帝，天就要关起来，无要落雨，因就要受到这个大水这个咒诅。摩西警告因讲，伫这个申命记28章23到24讲，你的头壳顶的天要变做重。你骹底地变成做铁，然后要互遐个降落伫你地面上的雨变做土沙，对天顶降临伫你的身上，直到你灭亡。以色列歹王亚哈，伊违背了上帝去拜巴力，先知以利亚就照上帝话去警告伊，所以亚哈王伊毋听，结果有3年之久。天关起来无落雨，以色列全国就拄到这个严重的这个旱灾甲这个饥荒。所以为着天关起来无落雨，要安怎办呢？所罗门王甲咱讲，要互天重新拍开的方法，伊伫这个伫献圣殿的时，伊记到讲，这记载伫列王记上卷第8章350到360，伊讲。你的百姓因为得罪你，你幸话因互天关起来无落雨，因若毋
这来祈祷，成就你的名，离开因的罪，求你伫天顶垂听，赦免你奴仆以色列百姓的罪，就要得到这个赎，这个善道，只是因而且降付伫你的地，就是你所百姓最产业的这个地。过去伫南加州慢慢落一段真大的雨，虽然暂时解决了这个打水的问题，这就真济所在拢做大水，所以这场有人称呼做1000年之雨，比这个死亡国500年之雨更较厉害。虽然这阵雨无看到自然界有这个玫瑰花来开，总是咱所期待这个属灵的大丰收。就是圣神运雨要降落的这应允。以赛亚书32章15节讲，听候到圣神对顶面灌到咱，旷野就要变做悲惨，悲惨看起来亲像树芽。当圣神做工伫人的心，就表示天拍开了，人要看到上帝的荣耀。虽然看到上帝的工作彰显伫这个全世界。有一个所在天拢拍开了，所以咱的教会也着爱赶紧抓条机会，搁较侪借着这个慈悲、祈祷、学乐、求主，互这个所在天开搁较快。尤其是咱的故乡台湾，最近大数欠水，咱着要呼求上帝降有这个甘霖来润泽台湾。互咱对上帝来领受到搁较侪这个天顶的恩典，互咱的服侍得到权柄、能力、效果，伫这个末后的时代，才做明光照亮，做主的见证人。阿免。这条要来吟回应诗歌。宣告150天，福气全台湾。兄弟姊妹，伫这个外人以前，咱台湾伫庆祝这个宣告150周年的时，阮伫这个美东的所在，阮议员有伫庆祝。那么迄天我就将这个南美洲的这个旋律甲伊改编，用一个真快乐、真喜乐的这个心来吟这首。今仔日大家欢头喜面，庆祝宣告150年冬，耶稣福音进入台湾，上主旨意福气临到，兄弟姊妹快快乐乐，有主平安伫咱心内。我要开声学乐吟诗，满心感谢，搁再感谢，用这首诗来纪念宣告150周年吼。大家欢头喜面，庆祝宣告150年冬，耶稣福音进入台湾，上主旨意福气临到，兄弟姊妹快快乐乐，有主平安伫咱心内，愿要开声学乐吟诗，满心感谢多感谢。那cucaracha cha, na cucaracha cha, unde oro oro zu. Na cucaracha cha, na cucaracha cha, unde oro oro zu. Na cucaracha cha, na cucaracha cha, unde oro oro zu.La cucaracha, la cucaracha, Hallelujah, oro tu. 今日大家欢头喜面，庆祝宣告150年冬，耶
稣福音进入台湾，上主地福气临到，兄弟姊妹快快乐乐，有主平安伫咱心内，愿要开声乌罗音时，满心感谢都感谢。那古嘎啦恰恰，那古嘎啦恰恰，阮要呼噜呼噜住。那古嘎啦恰恰，那古嘎啦恰恰，阮要呼噜呼噜住。那古嘎啦恰恰，那古嘎啦恰恰，阮要呼噜呼噜住。啦恰恰，啦啦恰恰，哈利路亚，欧罗主。大家欢到喜味，庆祝宣告150年档，耶稣福音进入台湾，上主的音福气临到，兄弟姊妹快快乐乐，有主平安伫咱心内，愿要开声乌罗音时，满心感谢又感谢。那古嘎啦恰恰，那古嘎啦恰恰，阮要呼噜呼噜住。那古嘎啦恰恰，那古嘎啦恰恰，阮要呼噜呼噜住。那古嘎啦恰恰，那古嘎啦恰恰，阮要呼噜呼噜住。嘎啦恰恰，啦布嘎啦恰恰，哈利路亚，欧罗主。今日大家欢到喜味，欢到喜味，庆祝宣告150年档，耶稣福音进入台湾，进入台湾。上主的音福气临到，福气临到，兄弟姊妹快快乐乐，快快乐乐，有主平安伫咱心内，伫咱心内，愿要开声乌罗音时，乌罗音时，满心感谢又感谢。那古嘎啦恰恰，那古嘎啦恰恰，阮要呼噜呼噜住。嘎啦恰恰，啦布嘎啦恰恰，阮要呼噜呼噜住。啦布嘎啦恰恰，啦布嘎啦恰恰，阮要呼噜呼噜住。啦布嘎啦恰恰，啦布嘎啦恰恰，哈利路亚，欧罗主。大家欢到喜味，欢到喜味，庆祝宣告150年档，耶稣福音进入台湾，进入台湾，上主的音福气临到，福气临到，兄弟姊妹快快乐乐，快快乐乐，有主平安伫咱心内，伫咱心内，愿要开声乌罗音时，乌罗音时，满心感谢又感谢。那古嘎啦恰恰，那古嘎啦恰恰，阮要呼噜呼噜住。那古嘎啦恰恰，那古嘎啦恰恰，阮要呼噜呼噜住。那古嘎啦恰恰，那古嘎啦恰恰，阮要呼噜呼噜住。嘎啦恰恰，啦布嘎啦恰恰，哈利路亚，欧罗。
落住。大家欢到稀微，欢到稀微，庆祝宣告150年，150年党，耶稣福音进入台湾，进入台湾，上主的音福气临到，福气临到，兄弟姊妹快快乐乐，快快乐乐，有主平安伫咱心内，伫咱心内，愿要开声无路饮食，无饮食，满心感谢，多感谢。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bumbe oro tu. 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bumbe oro tu. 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bumbe oro tu. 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Aleluya, oro tu. 今日大家欢到稀微，欢到稀微，庆祝宣告150年，150年党，耶稣福音进入台湾，进入台湾。上主的音福气临到，福气临到，兄弟姊妹快快乐乐，快快乐乐，有主平安伫咱心内，伫咱心内，愿要开声乌鲁饮食，乌鲁饮食，满心感谢，多感谢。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bumbe oro tu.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bumbe oro tu. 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bumbe oro tu. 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Aleluya oro tu. 大家欢到稀微，欢到稀微，庆祝宣告150年，150年党，耶稣福音进入台湾，进入台湾，上主的音福气临到，福气临到，兄弟姊妹快快乐乐，快快乐乐，有主平安伫咱心内，伫咱心内，愿要开声乌鲁饮食，乌鲁饮食，满心感谢，多感谢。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bumbe oro tu. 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bumbe oro tu. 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bumbe oro tu. La cucala cha cha. Aleluya, oro tu. 大家欢到稀微，欢到稀微，庆祝宣告150年，150年党，耶稣福音进入台湾，进入台湾，上主的音福气临到，福气临到，兄弟姊妹快快乐乐，快快乐乐，有主
平安伫咱心内，愿要归社有路饮食，满心感谢，搁感谢。那有卡拉恰恰，那有卡拉恰恰，阮要乌罗乌罗做。那有卡拉恰恰，那有卡拉恰恰，阮要乌罗乌罗做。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me oro oro tu. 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Alleluia oro tu. 大家花到里面，庆祝宣告85年，85年当，耶稣福音进入台湾，上主的音福气临到，兄弟姊妹快快乐乐，有主平安伫咱心内，愿要归社乌罗饮食，满心感谢搁感谢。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unbe oro oro tu. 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unbe oro oro tu. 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unbe oro oro tu. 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Alleluia oro tu. 今日大家花到里面，庆祝宣告85年当，耶稣福音进入台湾，上主的音福气临到，兄弟姊妹快快乐乐。有主平安伫咱心内，愿要归社乌罗饮食，满心感谢搁感谢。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unbe oro oro tu. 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unbe oro oro tu. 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unbe oro oro tu. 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Alleluia oro tu. 大家花到里面，庆祝宣告85年当，耶稣福音进入台湾，上主的音福气临到，兄弟姊妹快快乐乐，有主平安伫咱心内，愿要归社乌罗饮食，满心感谢搁感谢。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unbe oro oro tu. La cucala cha cha, la cucala cha cha, unbe oro oro tu. 这点才能当心，上课来祈祷。亲爱的爸爸上帝。我满心的感谢你。到今日这个网络的礼拜，台湾透过新约约翰福音书
第1章47节到51节，咱真期待着，伫咱的教会顶面的天，永远会当拍开，互咱每一个兄弟姊妹，拢会通经历到上主的这个恩典。圣神充满伫咱的四周围，互咱真正会通愿意去做一个蜕变家己，也愿意谦卑来装备咱家己，通来回应天父上帝对咱的呼召，就是会通看到天来拍开，互咱勇敢行出去去做宣告，因为这乃是主耶稣基督互咱的这个大使命。所以讲，所以恁着去，就是万民来做我的学生，甲因行洗礼，互因归入爸囝圣神的名。做阮愿意安尼去做，恳求圣神来帮助阮，但阮当心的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主名来求。阿们。那么这条路牧师要甲恁祝祷吼，愿天父上帝主来甲怜悯，主耶稣基督恩典，圣神保守的感动甲交通，甲亲爱兄弟姊妹同在，伫教见做面迄日，奉爸囝圣神的名，阿们。亲爱乡亲，时大。兄弟姊妹，咱今日的这个网络礼拜，这个所在就过一段路。咱希望伫后日，去一摆，共这个时间伫空中来相甲见面。愿天父上帝恩典赐福予恁，祝福恁万事如意。多谢努力。再会，拜拜。愿恁平安。恁着去照万变是做好事，甲伊行说来归遍上帝。着甲因遵守主的命，普天的传福音救灵魂。愿恁平安，愿恁平安，愿耶和华予伊的名光照你。愿恁平安，愿恁平安，愿被上帝欢喜的名看你。恁着去照万变是做好事，甲伊行说来归遍上帝，着甲因遵守主的命，普天的传福音救灵魂。阿罗哈哦，阿罗哈哦，我名予伊的名光照你。阿罗哈。